今年一月与去2022年1月相比，南内华达州的建商售出的房屋数量减少了很多。不过一份最新的报告指出，整体来说房产市场似乎在迷雾中已透出些许光芒。根据拉斯维加斯的 Home Builders Research 指出，建商在今年一月份竟售出661间房，较一年之前下降了39%，而且提交了503份新房建设许可证，较一年前下降了64%。不过，新房销售量比2022年12月增加了59%，为2022年6月以来的最高纪录。购屋合约取消率降至近一年来的最低点，而且也开始看到不少消费者走进样品屋的看法。Home Builders Research 总裁在这份报告中写道：“虽说房产市场现况并不能称为活络，但2023年我们似乎已经看到了些许希望和乐观的空间。”